要先找这个 A 哦，这个有 mark A， 文字一律朝上哦 ，AA、BB、CC。那我们要怎么画出这个答案得出来呢？你记得一个步骤，什么步骤呢？我们先去画这个剖面黑色看到的地方，什么意思呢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先画这个。请问你剖面线的地方，这个黑色的地方，你会不会画？会吗？哦，好，怎么画呢？来，老师示范一下哦。所以我们的画图步骤 ，A 剖面呢，我们先画这个剖面的地方，再去从 A 剖面往，因为它箭头嘛，往左边看，我们前面会遇到什么？这个，哦，就是因为它只有起伏这么多，这么高，哦，再来慢慢的加，慢慢的加，慢慢的加，最后画成答案，像这样子。OK， 那这样就要用老师之前讲过的这个投影方式，正投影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怎么画啊。来，老师先来移到左边。还记得正投影，你要投影之前你要做什么事情？垂直建构线给它。老师画到这边好了。好，记得我们要先做一个45度的，来，这里。好，这个垂直45度嘛，然后呢，这个水平建构线。好，先画这两个线嘛，对不对？还记得吗？我们之前上课不是画在右上角嘛？这个把它改成右下角，然后画一个45度的线。好，开始投影。我们先画这个剖面看到的地方。剖面看到的地方呢，我们看这张图，这里呢会看到圆角的地方。圆角地方你就要看，是不是这段高？这段高，这段高是多少？好，水平，好，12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你要画的时候，你假设不要用老师对线的话，你就是去量它的长度，去画在你要的地方。好，那怎么画呢？我们老师是用对齐的方式、对线方式跟同学讲。那我们先画一个建构线。好，重复上一个指令。OK， 碰到这个45度的时候呢，往下移。老师先把它删掉。好，两个方式，第一个你用老师的方式对线去画，或是你直接量这段12画在你这个指定的地方。那老师是用最正投影的方式教同学那我们来这边垂直建构线往上。好，这段长度是不是就是12？那投影过来，因为45度，这边12，所以这边也是12。OK 吗？可以那我们现在只有画这条线而已。老师现在只在画这个线，箭头指的这个地方。OK， 好，那对上来呢，我们就先画我们碰到的嘛，开始，先画线，
L。好，这条线先画起来。那等一下有倒角，我们等一下再打。好，等一下再打。再来，我们看一下，会到这条线到这个圆，往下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圆呢，你就要用这条去投影。OK， 所以你的线你就可以从这边往这边，再往下，往下多少？这里往下多少你不知道，所以我们要投影。哦，从哪边投影呢？从这个有没有？这边投影下来。同学，你要练习哦，要去抓投影的线哦，这边。这直接过去。好，这个投影下来呢，碰到这个虚线哦，就是这个。哦，放到这边，你看到老师把它delete的话，这里应该会有一个虚线，所以这段是它的高，所以呢，我要投影过去。那你也可以直接量这段的高度就好了。哦，好，那老师这个投影过去 ，COPY。好，这段这边，好，碰到45度的线呢，投影上去。好，所以你就知道我的这一段呢、我要画到底下这个地方，有没有？这段 ，OK 吗？没有问题吧？好，再来，凹下去啊，哦，所以就是画这条线，凹下去，然后一直往右边。哦，所以你这边要对齐，所以这个 L， OK， 这边往上，然后呢，在这个地方。好，那这个转折哦，剖面的转折用粗链线，对，初实线表示嘛。那我们一样投影到这边。那你不知道它多深，不知道它多深，你就看下面这个地方，哦，跟这个上面一样高，所以直接画过去就好。哦，这边没有直接画过去，画到这个地方。来投影，所以这边会直接这样子画过来。好，那你现在要知道这一段呢，这一段是多高，我们要投影下来。哦，怎么投影呢？垂直投影线，从这边投影下去。好，会碰到的。哦，代表这是它的高，那你也可以用这个辅助的图看一下。哦，它的高是最上面，哦，所以那你就在这个地方移上来，碰到45度的线，投影上去。这边。同学一定要去找，学会找它的高度或是深度哦。好，那这边投影上来啊，这边 L， 你这个线就是从这边往上，这边往下。好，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把间扣线关掉。好，看一下我们画出来的图形，应该你现在画到的一样的哈。那我们看一下你的灰色的地方是不是要画剖面线？
画剖面线，那我们是不是还少这个圆形，这个半圆切过去的嘛？好，这边，你自己就拿水平的切过去就好。有，有。这样 OK 吗？好，这边是不是就要画剖面线？像老师这样子，这边地方要画剖面线，然后呢，这边要把它补起来，因为你这样看过去，这样也是一个平面，所以这边把它补起来。剖面线呢，就这边，先把剖面线画出来。好，这个地方，细实线。哦，然后呢，导圆角啊，1 mm，先导圆角，再给它这个剖面线。